火车上，两个毒贩正在火车上呼呼大睡。这时，其中一个男子做了一个噩梦，梦见包里的钱不见了。我的包没了，有小偷，抓小偷，抓小偷了！不出意外还是出意外了，男人过激的行为引起了乘警的注意。乘警将两人带到列车上人少的车间，随后对两人进行了搜查，在包里发现一张写满化学公式的纸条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公司做饮料的独家配方。饮料配方，毒品配方吧？两人由于心虚，准备趁机逃跑，不料却被乘警当场抓获。很快，两人被移交公安机关。警方通过审讯，得知这两个罪犯是贩毒的。面对警方的审讯，两人迅速招供了。这厂子里总共多少个人？20多个。厂子在哪儿啊？广德。办了多久？半年多了吧。你们厂都生产什么东西啊？是冰毒。听到这两字，刑警队立马警惕了起来。为了戴罪立功，两人立即交代了工厂的位置。随后，警方立即出动警力赶往目的地。通过望远镜观察工厂位置，警方判断工人正在睡觉，于是队长下令实施抓捕行动。大批的武警官兵将工厂团团包围。不料此时，一群手持棍棒的混混走了出来。混混们气焰嚣张，弟兄们，他半路开枪，干拼了！混混们见状刚想冲上去，队长立刻鸣枪警告。这一声枪响，吓得这些混混们瞬间怂了。此时屋内的男人正在打电话通风报信，结果警察冲进来，直接将他当场逮捕。收到消息的老大高伟准备逃跑，结果警察及时赶到。此次抓捕行动圆满结束，警方缴获了大量冰毒。为了查清毒品的原料来源以及销售渠道，队长立即对高伟进行突击审讯。刚开始，高伟还抱有一丝侥幸的心理，在警方面前什么都不肯说，认为这样就能逃脱法律的制裁。最终在警方强大的心理攻势下，高伟最终向警方交代了秦小莲。有了这一重大突破后，队长立即决定让高伟给秦小莲打电话。高总啊，想我啦？是啊是啊，好久没给你打电话了。你现在在哪呢？我在广州呢，有空来看我吧。我只是有件事情想跟你商量一下。你说。是这样的，提纯的方子已经拿到了。我们现在呢还有1吨多的旧货，我在想啊，是不是能够扩大一下生产，这样我们赚钱的，对，赚钱的速度会快一点。哦，这个啊，那到时候跟刘哥商量商量再说吧，好吗？高伟这突然的来电，让心思缜密的秦小莲察觉到不对劲，他随便敷衍了高伟几句，便匆匆挂了电话。而一旁的队长也意识到秦小莲起了疑心，正如队长猜测的那样，秦小莲非常狡猾。接到高伟的突然来电之后，他立刻派小弟前往制毒工厂查看情况。喂，嫂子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一个电话就被你听出毛病来了。我刚才已经去看了一下，厂子已经被搬空了，高伟他们也不知道怎么样了。我刚才找了个人问了一下，说前2天来过一批警车，货肯定已经被他们搬走了。收到消息确认情况不妙后，秦小莲立刻收拾东西转移阵地，逃跑前还给同伙刘昌德打去电话。此时的刘昌德正和女友玩得不亦乐乎，一通电话打断刘昌德的好事。